绝区连 S 塔里都有哪些强力角色？太傅谁更值得练呢？本期视频为大家带来的是绝区连太傅 S 级代言人强度榜以及具体机制，让我们把想要角色部位玩到端服带动美上。从29号起到东侧，每天都会更新一期攻略视频，一周带零基础从萌新到大佬完全上手绝区连。视频动程量极大，4、5加耗时1个多月，角色养成全部拉满，副本声音全部打通，精心研究得来的。如果帮助，请一定3连关注支持一下，非常感谢。大伙记得3连关注后去动态置顶抽取10的68，期待绝区连的小伙伴快点了3连一起冲热门吧！首先是绝区连首位限定 S 级角色爱莲乔，作为目前唯一一位冰属性的强攻战场主 C， 爱莲上一刀启动快，手法真是简单无比。它的主要输出手段就在于附魔后的强化普攻。爱莲的普攻动作都有3段，其中最重要的第3段普攻会先发动一次挥弹，然后踢出剪刀对敌人造成多段伤害。在剪刀旋转过程中，我们可以长按攻击键来延长其旋转时间，并向提高普攻伤害。在拥有极动充能时，爱莲的普攻不仅会获得冰属性附魔，还自带刀而爆伤。同时，第3段普攻还会变为刀术突刺，并在短暂的消失后出现在敌人身后，并往回踢出剪刀，对敌人造成多段伤害。目前可以获取极动充能的方式共有5种，分别是冲刺攻击、冲刺蓄力攻击、强化战技、杀卷风，以及四灭后的天赋地效果。由此我们可以看出，爱莲最主要的充能获取途径其实就是冲刺后衔接的那发蓄力攻击，因为3点极动充能恰好能让爱莲打出一套完整的3段式普通循环。特殊技是爱莲重要的输出和循环手段，常规下的特殊技会快速甩尾造成冰属性伤害，强化特殊技则会进行2次强力的甩尾攻击，命中敌人可立即获得1点极动充能。此外，我们在释放强化特殊技时，如果长按或连点普通，就会直接衔接到爱莲的第3段强化普通。3连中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技巧用 EA 连招快速打出小爆发。当能量充足时，我们可以连续释放2次强化特殊技来触发爱莲的特殊招式杀卷风。此时爱莲会向前方进行连续斩击，并快速绕敌人一周，对路径上所有敌人造成倍率极高的冰属性伤害。爱莲的连结技和大招效果相同，都会从空中下砸，在落地的小范围处生成一个冰风暴，对敌人造成多段伤害，并在结束时一声锐利的碎冰音效中造成一次倍率更高的冰属性伤害。不过爱莲额外能力的30%冰伤需要配对中有同阵营或同属性角色时才能触发，所以配对上绑定冰系支援角色苍角。苍角不仅可以通过自身的斩击机制为队友提供额外的攻击和冰伤加成，还能无条件触发爱莲的受击资源，大幅缩短爱莲风暴潮的启动时间。剩下一个队友狼德最佳，其次选择特雷达或安比。整体来看，爱莲绝对是绝区连 1.0 版本最强势的主题输出，现阶段所有玩家都可以放心抽取，并让它成为你通洞开荒的不二之选。接着是 1.0 下半 UP 的角色，新爱丽都治安局队长 S 级角色朱渊。朱渊在定位上属于以太强攻手，能通过长按普通切换2种输出模式。在突击模式下，朱渊可以交替使用体术、手枪和以太陆弹，向前方进行至多5段的攻击，前4段为物理伤害，最后1段则是以太伤害，并且第5段攻击发动时还可以获得1枚强化霰弹。长按普通时可以进入压制模式，使用霰弹枪向前方进行至多3段的穿透攻击。拥有强化霰弹时还会消耗强化霰弹，将物理伤害转变为以太伤害。所以朱渊的核心玩法就是快速击斩强化霰弹，再通过压制模式打出爆炸输出。这种笃定的循环思路非常适合走速切路线。强化霰弹上限9枚，需要我们合理的释放技能，确保朱渊能够快速叠满强化霰弹。目前击斩强化霰弹的方式都有6种，除了普通最后1段和受击资源只能击斩1枚强化霰弹，其余4种方式全都能为朱渊击斩3枚强化霰弹。特殊技常规情况下会使用以太陆弹进行射击，最多可以重复射击3次。当能量满足强化特殊技时，朱渊会使用以太陆弹进行连续射击，同时获得3枚强化霰弹，这也是朱渊击斩强化霰弹最重要的手段。另外，朱渊的连结技与大招都会通过使用完全变形武器进行饱和攻击，发射直线极端和追踪导弹，造成大量以太伤害，同时获得3枚强化霰弹。而且朱渊的核心被动特种弹药还能提升强化霰弹的伤害，当敌人处于适应状态时，这增伤效果还会进一步提升。此外，额外能力还能提升朱渊强化特殊技、连结技和终结技的暴击率，但需要和同阵营或同属性角色组队时才能触发。目前的新爱丽都治安局只有朱渊1位代言人，所以只能选择同为以太属性的林特老大。击破角色则可以在狼德和安比之中选择。目前看来，朱渊虽然有着不俗的输出，但是在队友的选择上存在着很大的局限性，需要等待后续以太属性或治安局阵营的新成员来进行体系上的补充。
所以大家觉得这双马尾妹子会是朱渊的售后吗？然后是帅到掉渣的朗德，作为维多利亚家政的执事，初入登场给人的印象除了优雅还是优雅，甚至在战斗中也会尽量保持单手负后，只靠自己的腿动进行输出。定位冰属性击破角色，每个技能都有着目前堪称顶尖的射程倍率，和太服的首位 UP 角色艾莲有着极佳的相性。在不进行蓄力时，他的普通会造成5段物理伤害，并一段干净利落的下砸收尾。需要注意的是，朗德的普通每一段都可以进行蓄力，不仅倍率更高，而且还会转化为冰属性伤害。而且它的核心被动能使蓄力后的普通射程值提升40%，满级后这次能提升80%，这也让它的蓄力收益直接拉满。特殊技跟普通一样，虽然都可以蓄力，但需要抽到1命才能有额外加成，所以一般情况下直接出手省出蓄力的时间收益更大。至于强化特殊技的蓄力，除了释放时间更长，消耗的能量也会进一步提升。从额外消耗的能量和提升的倍率来看，还不如省出能量来打出第2次强化特殊技，所以只建议1命以上的莱卡恩使用蓄力特殊技。不过以上只是从输出方面得出的结论，从另一方面来看，强化易蓄力也意味着无敌时间的延长，可以用来规避更多的伤害。这也代表着朗德的战场能力极强，射程上限极高。朗德的大招和连接技就比较简单直接了。终结技是绝区里目前射程倍率最高的技能，大部分怪物都会被这个终结技给直接打到腿软。连接技除了较高的射程倍率，在触发时还能通过额外能力提高怪物的射程异伤倍率，提升全队输出。莱塔恩作为5星击破角色，在目前的纯兵队中有着极为亮眼的表现，不但能快速打出怪物失衡，制造伤害的能力也不曾缺失。这也让他除了在兵队就业外，在其他队伍中也能作为战场中间角色发光发热。然后就是我们的大女仆亚历山德丽娜。丽娜的定位是电属性支援角色，作为唯一的 S 级支援角色，虽然自身不能提供多少伤害，但在辅助能力方面可以说是直接拉满。丽娜最关键的技能就是她的核心被动迷你毁灭拍档，在她的2只人偶进行攻击时，队伍中其他角色的穿透率都会基于丽娜自身的穿透率获得提升，而她的普通、特殊技、连接技以及终结技在释放后都可以快速切人，且不会打断2只人偶的行动。这种机制不仅能延续2只人偶在场上的时间，还会变相提高穿透 buff 的附带率。特殊技则是丽娜最常用的上 buff 手段，尤其是强化特殊技，在命中敌人后会触发骤击支援，这时切人不仅能吃到穿透 buff， 还能让下一位入场角色多打一段伤害。丽娜的离血技和大招还会产生球形电场，对路径上的敌人造成大量电属性伤害，并具有一定的聚外效果。可以看出丽娜比较适合搭配爆发较高的速切主 C， 使其能在穿透 buff 持续7天打满伤害，再加上她的额外能力，在场上存在胆电状态下的敌人时，还能提升全队的电属性伤害。所以丽娜目前最适配的队友就是德利斯和安东，照阵容可以通过德利斯快速积攒电属性异常，使敌人进入胆电状态，再由丽娜上 buff， 最后安东上场收尾。目前来看，作为唯一的 S 级支援角色，丽娜在胆电队中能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即使你不玩胆电队，刀队的穿透属性也能让你在战斗过程中更加游刃有余。接着是天火出鞘，在此宣判，以此烈火斩无不断，刀刀烈火，刀刀爆的军方女武神11号，定位火属性强攻角色，在3册中是仅次于杀爷妹的普持输入手。喷动技有2种形态，一种就是常见的4刀物理伤害，基本吃不到任何真伤；另一种则是火力镇压形态，这种形态下的普通会转化为火属性伤害，不仅倍率更高，还能吃到自身各种 buff 加成。火力镇压有2种方式可以触发，第一种就是在适当时机点燃普通，这时就有长得帅的小伙伴要问了，适当时机是什么时机啊？因为技能文本中确实没有详细描述，想真正掌握的话，还是需要自己去训练场找感觉。不过实战中怪物肯定不会站着不动，那我们找准时机打出火刀，所以武教建议只需要在普通第4段打出火刀就行了。毕竟前3刀的倍率加起来都赶不上第4刀，只要能在第4刀稳定打出火刀，就可以发挥出11号的绝大部分输出能力。第2种触发火力镇压的方法，就是通过释放强化特殊技、离血技以及终结技获得，这些技能都会提供8段火护膜，也就是2套普通。这种方式带来的火护膜更加稳定，但触发频率肯定不足以支持11号全程火护膜，在技能真空期仍然需要找准普通时机来进行火护膜。特殊技只有1次倍率较低的火属性伤害，甚至不如普通，咱们直接跳过。至于强化特殊技，虽然伤害倍率在所有角色中都数1数2，但80点的能量消耗着实有点让人望而却步，在一场战斗中能使用的次数屈指可数。不过强化特殊技还能带来8段普通火护膜，对于11号这种一套火刀输出的角色来说非常关键。果然刀消耗带来的收益也相当爆炸。前面提到过，11号的离血技和终结技都能为11号提供火护膜，但需要注意的是，技能带来的火护膜无法叠加，只能同时存在一种。例如离血技提供的火护膜只打了2段就释放终结技，此时剩余的火护膜次数就会变为8次而非14次。
所以建议在技能的间隙尽量打满2套普通，再使用其他会触发火力这样的技能。不过敌人的适合时间非常宝贵，而11号的终结技有着目前最高的技能倍率，要吃满额外能力增上的话，就得在敌人适能期间释放。如果 BOSS 适能时间多半还没有打完圣域火刀，此时就仍然推荐释放终结技吃满增伤。11号的缺点就是目前的奥斯勒波小队成员只有他一人，所以要触发核心被动的话，只能组纯火队，遇到火炭环境就比较吃推。不过11号的超上限极刀，只要能稳定触发火刀，完全能做到以此烈火，斩无不断，是当前版本理论强度最大的角色之一。接着是冰能铁魔女，白旗重中首席机械师德利斯，定位电属性异常角色。说到异常，可能当接触绝区灵的小伙伴还不太了解，在绝区灵中，当角色发动带有属性伤害的攻击时，会给敌人施加一个属性异常基野条，当属性基野条攒满后，怪物就会触发异常状态，受到一次大额的属性异常伤害，并附加对应属性的 debuff。所以德利斯的核心玩法就是持续为敌人积累异常积蓄值，尽快使其进入异常状态。普通与比利等远程角色相似，都可以在普通中穿插特殊技、强化特殊技、闪避、冲刺攻击、闪避反击，且不会打断普通的攻击短速。这点主要是为了配合德利斯的核心被动预驱动撞针。这个被动在德利斯发动普通攻击或冲刺攻击命中敌人并造成物理伤害时，会为其获得一层电能。电能层数到达上限后，德利斯发动特殊技或强化特殊技时，会消耗所有电能，并使招式累积的电属性异常积蓄值大幅提升。这也是德利斯作为异常职业最关键的技能。德利斯的特殊技则可以在发动时选择方向、调整身位，配合普通可以更流畅的叠满8层电能。凝血技和终结技则是向敌人丢出手雷，造成大量的电属性伤害，虽然也会增加属性异常积蓄值，但相比普通与特殊技，整体效率一般。一般情况下，不建议把宝队的宣扬值交给德利斯使用。另外，他的额外能力会提升敌人受到的挡电伤害，所以在配对上更加适合与安东和丽娜组队。总的来看，德利斯作为主打异常状态的角色，在太服阶段就有相对成型的配对体系，只是在造价上面有些偏高，而且都是常驻角色，具有一定的随机性，平玩家不必强求。接着是特爱猫娘猫鼬，咱们在剧情中最早接触到的 S 级角色，不仅清杂效率极高，而且它的猫猫女突然推出完美还原现实，觉得还原的小伙伴请投出你们的1吧。猫鼬的普通在攻击时会造成5段物理伤害，并且第5段有1/3概率触发连击，额外造成3次伤害。在前3段普通期间残骸蓄力，同样也有1/3几率触发连击，造成3次额外伤害。不过倍率比较多杀，但结合超高的攻速和概率连击的普通机制，整出多的速度非常快。闪避反击是猫鼬的重要技能之一，不仅范围相比其他角色大许多，而且还能触发核心被动的增伤效果。要知道目前猫鼬的配对中基本没有什么增伤手段，这点可以说是实打实的提升。它的特殊技拥有极快的出手速度，而且强化特殊技只需消耗40点能量。从伤害以及适能倍率来考虑，可以说是目前性价比最高的技能之一。此外，额外能力对猫鼬的强化特殊技还有额外加成。3人中我们可以在触发2次强击异常后，让猫鼬连续触发强化特殊技来吃满伤害加成。猫鼬的连血技和终结技都是 LE 拉满，不需要锯断也能附在场上绝大部分敌人，清杂效率极高。不过缺点就是终结技倍率相比其他强攻角色实在是有些不够炭，在刀男对单攻坚时，还是更建议把大刀留给队伍中的击破手，快速打出 BOSS 失衡。总的来说，猫鼬的优势在于目前还没有出现具有物理抗性的敌人，在大部分环境都能帮你轻松通关，而且清杂能力堪称一绝。不过缺点就是在刀男端塔比较多杀，它比小猫抓人需要较大的投入才能成为通解，但上限依然不如其他已经成型的属性队或阵营队。太服如果抽到的话，还是能让你在新手期有较好的游戏体验的。最后是白旗中掌舵人特雷达，火属性击破角色，同时也是绝区里目前唯一拥有协同机制的角色。他的技能中直接明确表示要和本一同上场，这点和崩坏3中的伏特加女孩非常相似。他俩在一起不仅自带同阵营、同属性加成，还会解锁特雷达的第2种大动画。它普通分为2种情况，普通状态下为4段误伤，在拥有熔炉升温时，后2段普通会转化为火属性伤害。如果本在队伍中还会触发倍率更大的协同攻击，而且需要注意的是，虽然强化普通的面板适衡倍率不如普通状态下的后2段，但天赋会给予强化普通额外30%的适衡值加成。算上加成后，相比普通无论是伤害还是适衡值都有较大提升。特雷达的特殊技会向前方进行打击并引发爆炸，如果在普通第2、第4段以及强化普通后衔接特殊技，则会直接引发爆炸。当特雷达与本同时出战，并衔接在强化普通攻击后引发爆炸时，会由双方配合发动协同攻击，进一步提升招式的威力。强化特殊技同理可以进行快速释放和触发本的协同效果，并获得熔炉升温效果。此外，特雷达还可以通过支援突击获得熔炉升温。3人中可以通过支援突击登场，打出一套强化普通后，使用强化特殊技快速引爆。
这一套下来已经可以击破绝大部分怪物的韧性条，而且强化特殊技提供的熔炉升温，让特雷达还能再打一套强化普通。就算是 BOSS 吃满这一套主要锤也得接近破防。除了支援突击和强化特殊技，特雷达还可以通过终结技以及连血技获得熔炉升温。不过连血技需要怪物破防后才能触发，这时肯定优先让强化角色战场输出。人性化的一点就是特雷达的熔炉升温并不会随着切人而消失，方便让我们下一次更快的打出失衡。大奥是目前绝区零4N倍率唯一达到4位数的技能，根据本的在场与否，不仅动画有所不同，效果上也有一定区别。本在队伍中时，特雷达大招伤害会降低10%左右，4N倍率则会提升10%左右。从特雷达的定位来看，肯定是4N倍率更为重要，而且大招同样能提供熔炉升温。总来看，特雷达和本就像熊大熊二，无论是属性队还是阵营队，都建议让他俩一同登场。当然，特雷达作为击破角色，凭借着较高的4N值，也能单独加入其他配对。总结一下，在目前的5星角色中，Typhoon UP 的艾莲无疑有着最强的统治力，而下半 UP 的朱渊虽然强度较高，但目前缺少队友，属于未来可期选手。至于剩下的5星输出，则推荐11号大于猫鼬，击破手狼叔大于特雷达，德利斯和妮娜属于互相成就，对彼此都有较大提升。那么你最想抽到谁呢？大家还有疑问的话，欢迎在弹幕评论提问。下期视频5将为大家带来的是实战阵容搭配思路，从低配到高配，前期到后期配对思路。记得动态置顶可以抽648，感谢大家的3连关注支持。